Hello，各位同学们，大家好，我是海浪。上节课和大家介绍了极梦和 libTV 的基本用法。这节课我们开始来做这个少林铁嘴的片子。首先第一步当然是写故事，然后要把这个故事变成一个完整的剧本。剧本吧，一剧之本啊，非常重要。如果说你的剧本写得很好的话，故事很好的话，就算是没有任何画面，你光是把这个故事说给别人听，别人也是愿意听的。在这一节课呢，我们分几部分来讲。首先第一个是选题，然后呢是学会写出一句话故事，再来完成故事构建的基本要素，会详细的讲剧本创作的基本方法和要求，并且为没有写过剧本的朋友们呢准备了一套按部就班就能够用做选择题的方式写出优质剧本的方法。这套方法呢强在大家不需要动太多脑筋，完全小白的，没有接触过任何写作方面的专业训练的，你都可以用5-6个步骤了写出专业级编剧水准的剧本来。先来讲选题啊，大家有个概念，选题的本质上呢就是选市场。有些题材啊它就是热门，别人就爱看，你选对了流量就哐哐往上跑，你不选流量就少，它复杂不了一点啊，就这么简单。那选题怎么选呢？就2个方法，第一个是扒榜单看热度。选题本质上是一个运营的课题，就检索出热点然后跟着做，就这么回事。你去看抖音啊红果呀，然后你自己去刷剧，你看哪个题材特别的火，然后又适合你来做，你就做什么，你就定位在这里就可以了。我的一个经验的话呢，像穿越题材，有新意的穿越题材啊，或者末世诡异的题材，在26年都是非常好的这么一个题材，流量都非常好，这些的大家已经帮你验证过了，你照做就可以了。第二个办法是蹭 IP 改对标，有些经典 IP 呢天生就是一个巨大的流量池，例如说西游，还有盗墓笔记，还有国外的像哈利波特啊，这都是流量宝库。当然呢要有底线啊，有一些流量很好，比如说涉及到七宗罪的呀但是呢你不要为了抓流量去碰这些。还有就是不要蹭法律红线，你蹭 IP 你蹭到法律红线上面去了，那后果呢就不是钱不钱的问题了啊，不是赚得到钱或者是亏钱的问题了，原则是要铁的啊。找到适合自己的选题，用旧瓶装新酒的方法了去把新意做出来啊。我们现在讲几个实例啊，通过看热度看剧，你会发现穿越剧其实很适合咱们新手去做的，而且流量非常稳。你看这几个剧啊，第一个是叫穿越到古代，我靠造琉璃分王。第二个是我在古代搞工业革命，第三个是我在异界造枪炮，第四个是穿越后我在边关搞基建啊，是不是一样套路？设定几乎是一样的，但是流量都还不错。为什么呢？因为它穿越剧解压呀，拓展性也好。你今天还在搬砖，明天就当皇帝了。影视和游戏的价值其实是在于把观众呢导进去，让观众呢把主角当成自己。还有一个非常大的优势是，穿越剧很容易塑造主角的金手指，剧情推进一点都不费力。比如说你有一个金手指，那你金手指要升级了，那你剧情就跟着推动了呀。你穿越属性，你是从另外一个世界穿过来的，那你肯定有很多东西和这个剧穿越过去的那个世界有很多对冲的对抗性的东西，那剧情自然就会不断的演进啊。相比于做悬疑题材啊，对于新手来说做穿越剧了容易很多。悬疑题材你要做好的话，第一要逻辑能闭环，第二个呢，你悬疑就是说你要打一个信息不对称，你要能扣人心弦，这是很烧脑的。所以呢，我给大家建议，如果你从来没有写剧，然后这方面也没有经过一些专业的训练的话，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天赋啊，没有讲故事的天赋的话了，你就从穿越剧开始来做。此外呢，还有几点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作为一个新手，你要避开一些常见的坑。第一个，你不要选择题材太大的，那里面的人上百号，里面的事情像蛛丝网一样的啊，太复杂的，你可能理都理不清，你这理不清的话，当然就写不下去。第二个是要考虑到制作的难度，你别选一个你想的很好，然后用 AI 去做实现不了的。哪些容易实现，哪些 AI 比较难去实现呢？我们写的时候有这么一个原则，如果你写的时候比较轻松，然后脑海当中画面是确定的清晰的，那么 AI 生成起来了大概率也不难。你比如说题词里面写一个水墨画风少年骑的龙头战机闯进了赛博朋克的一个星球，那你的脑海当中是不是会画米夫啊？
水墨风格，又是赛博朋克，又是少年期的龙头战机，到底是个什么画面？你换迷糊的 AI 肯定也会换迷糊，最终的效果呢，可能就很难如意啊。什么时候觉得这个选题可能是成立的了？那有一个这样的方法叫一句话故事法。如果说我们能用一句话把故事讲明白，让人听了就懂，而且容易产生好感的话呢，那么这选题啊，很可能就是成立的。一般来说的话呢，这样一句话故事梗啊，一句话故事梗呢，要体现几个关键词。第一个是共情，第二个是反差。那首先什么叫共情？所谓共情也就共鸣呢，就是和我有关系，和我观众我有关系，因为观众会自动带入到主角的视角。好好的特别帅气的特别有爱心的一个主角被坏人被反派打断了腿，被当场羞辱，观众心里就不平嘛。啊，主角终于狠了一把啊，逆袭把反派斩草除根，观众就会长舒一口气，情绪得到释放。那所以共情呢，简单的讲就是替你受罪，替你出气。替你受罪就是虐点，替你出气就是爽点，这是共情。第二个就是反差嘛，反差是什么呢？好人做好事，那不是反差；坏人，坏的不行的人，他做了一件好事，那是反差。啊，狗咬人没啥稀奇，人咬狗，那就大家就把它当做头条了。所以人性就这个样子，它既要同情呢，又要共鸣。它既要刺激又要释放啊，它既要同情和共鸣呢，又要刺激和释放，既要又要还要啊。所以说我们要的话呢，就得给，你不给人家就弃你而去了。写故事呢，本质上就是要写给观众两种情绪。那咱们这个穿越题材的叠加，我们前面讲的蹭 IP 这个方法，我们进一步明确了写一个既有共情又有反差的故事啊。其实这个世上，这个真东西它不复杂的啊，就和水和空气一样朴素。好的故事呢，一句话就能听出来。我举几个例子，大家上班都有共鸣吧？每天都要上班，毕竟饭可以一天不吃，但是班一天不上都不行的。但是如果上班的是我的替身呢？你是不是就有想象空间了？还有，你被人救了一命，这个事情你有共鸣吧？但是多年之后发现20年前救自己的正是20年后的自己，是不是反差感来了，诡异感来了，想象空间来了？那所以呢，到我们今天要写的这个故事梗概来，那中国武术是博大精深，上至仙侠，下至民间传统武学，每个男生可以说都有一个武侠梦，每个女生呢都有一个女侠梦。那为何黑人学武术，黑人学少林拳啊，学罗汉拳啊，就格外的引人注目呢？这个就是反差啊。我们这个剧呢就叫少林铁嘴，就是武侠搞笑的穿越题材，一个机器人穿越到古代痴迷武术，遍访名山，最后来到少林寺学武的故事。张力是不是马上来了？我打算把这个机器人呢设计成黑人，机器人中的黑人啊，这样比较搞笑一点。好了，有了这么一个故事梗的话呢，接下来我们就要把这个故事梗细化为剧本。有些同学可能认为写故事、写剧本那是一个作家的事情，他是要有天赋的，要有灵感的。其实呢，当然是要有天赋、要有灵感的。但是我们普通人写的这些东西呢，根本就用不到天赋这个层次。你用一套方法就能够写出来。写剧本呢，它是一个技术活，它不是玩骰子，更像是建房子。你把完成的剧本当做是一个房子的话了，那地基就是刚才讲的选题，那钢筋结构、砖瓦框架是什么呢？那就是我讲的接下来要讲的这个情绪曲线和故事曲线。一个剧本呢，有2条曲线，第一条是情绪曲线，第二个是故事曲线。所谓情绪曲线，就是什么时候让观众紧张，什么时候让观众愤怒，什么时候让观众难受，什么时候让观众爽，这条线这是漫剧的生命线。一部漫剧火不火，一句漫步火不火，就看能不能引爆观众的情绪。所谓故事曲线，就是刚开始发生了什么刺激的事情，中途发生了什么意外，结果了，你也搞一个出人意料的给观众看啊。如果说情绪曲线你可以理解成是一个房子的砖瓦框架的话，那么故事曲线就是这个房子的钢筋结构。那钢筋结构是砖瓦框架做支撑服务的呀，所以故事本质上是为情绪服务的。那
知道怎么写故事梗概了，知道怎么去构建情绪和故事曲线了，我们就算是入门了，拿到了这个入门的3板斧。但是有些同学可能讲呢，觉得我这个讲的还是太复杂了一点，能不能有一个无脑的直接可以操作的办法了？那我就给大家上一点无脑的可以操作的办法。这个办法呢，叫做3+3+3法则。这个是能快速上手的方法。我们可以用这个基本的结构了，让 AI 帮我们写个大概，然后我们再判断哪些可用，哪些呢不行。所谓3+3+3法则的意思，就是一个好剧本等于3个钩子的设计，3个情绪的设计3个情绪的起伏，再加3个反差冲突点，这3个钩子3次起伏3个冲突，它会形成剧本的2条曲线。当然了，它还有一个时间限制。你像在短视频平台，抖音啊、红果这种平台啊，那你10分钟内3个钩子那就不行了啊，你必须得是1分钟之内，或者说你30秒之内，你得有3个钩子3个情绪起伏，有3个冲突点，你才能抓住别人，因为别人的停留时间只有1秒到3秒啊，那勾不住别人就不看了。所以呢，我们现在是来把我们刚才讲的这个少林铁嘴的梗概到 DeepSeek 当中实操一下。打开 DeepSeek， 我这里就不演示，因为我已经实操了。你看我是怎么给他的啊？我说你是一个顶级编剧，请你帮我写出专业剧本，要求有喜剧张力，节奏要好，没有台词，符合短剧3秒原则和3+3+3原则。3+3+3原则是我定义的，所以呢，我这里写了一个注释，就是说30秒之内要有3个钩子3次起伏3个冲突，强烈的情绪感染力，有默片般的韵律。在这里呢，我设定这个机器人是不能发声音的，因为机器人的脸是 LED 屏，你要它发声的话，在操作上是不太好操作的。而且机器人说出人声的话，就没有机器人的那种傻萌，没有机械感了。所以呢，我就把这个给它切掉了。而且呢，我还给它设定了，说是个黑色机器人，它打个香肠嘴，穿越到古代，痴迷武术，武当少林昆仑派，成为武林高手的故事。我简单的概括一下我这个题词结构啊，大家就知道怎么去使用这个结构。第一个叫做给高帽子，你是一个很牛逼的编剧，你在好莱坞从事顶级编剧的工作了，已经有20年的经验啊，戴高帽子。第二步呢，告诉他我要干啥，就是给任务。第三个呢，把你的想法写上。那如果你完全没想法，你就让他给想法吧。如果你有想法，你把那你想法就写给他就可以了啊。然后呢，再给他一个要求，就是3+3+3法则。那接下来就到了我压榨他出稿子的时候了，他给了我稿子。这里我点上了深度思考啊，点上这个按钮，它就会给我一个思维链，这里有一个以思考的过程。你看到他怎么思考的了？他有一个分析的过程，他一步步去推演。首先名字叫铁唇侠或者铁嘴游侠啊，铁嘴闯江湖等等名字，正好选了铁嘴闯江湖这个名字，给了2分钟时间。这个也很好玩，昆仑山巅一群白衣弟子正在练剑，剑光如水，突然一个厚嘴唇的黑色机器人从漩涡中跌落，正好掉进了练武场中央，头朝下，腿朝天。是不是开场就很有画面感，就很搞笑啊？然后开始了，他就拜师了。他是机器人嘛，所以别人看到这么一个怪物来，用剑尖戳他，发现这是铁的啊，戳不进去，天赐铁骨，练武奇才啊，就很搞笑啊，很搞笑。他给了我这么一个结果出来了啊。这是一种最基本的用法。如果说我还让他写得更高级一点，那我可以这么写，就把刚才这段帖子啊，我给它复制放到这里，我再给它加点料啊，加点什么料了啊？我加一点专业的编剧 skill 啊。我这里呢有爆款剧本创作、剧本题词、故事梗概参考啊，我全给它选上啊。这还有全给它选上。那这里这些东西有什么用呢？它里面有关于怎么去编写剧本的一些规范、一些方法，还有了一些爆款的故事梗，请结合附件来发挥顶级编剧水准，帮我写出专业剧本，然后再让它生成一次啊。那这些东西大家如果需要的话，也可以发给大家，是我以前写文的时候、写严选小说的时候整理的。还是非常有用的这么一些 skill， 现在叫 skill 啊 ，skill 实际上就是一个文档出来了，是吧？你看呢，少林寺哐当，这个黑色物件从山坡上滚下来，撞到大钟上面，然后铁嘴摇摇晃晃爬起来 ，LED 眼圈画圈圈，发现这个方丈的在怒视自己，
铁嘴哐当一下跪下，双手合十深躬，脑袋磕出小坑，这些地方可以修改一下。接下来就拿出一个信件，方丈看完之后做出送客的姿势，最后方丈就是问他能不能担水，可愿意挑水，他说愿意，愿意他就让他每天挑100担水，这特别搞笑的一个剧情啊！你发现是不是比之前更加要好一些了？你看情绪啊这些东西更加有意思了啊！就是给了他专业的梗之后的一个结果。好，写这个剧本，当然我这边是写了一版出来了，还可以去优化。如果你觉得这么操作啊，你也觉得复杂，我也不想写，我比较懒啊，我希望点一点就能出来啊，我懒到极致了。OK， 那也没问题。那我给大家一个只需要做选择题，你就能搞出剧本来的流程控制方法。那这节课的压轴方法啊，首先呢，我得拿出这个东西，就是我的这个叫做流程控制的一个剧本创作题词，它有很多个步骤啊，你需要一步一步跟着做，你能做出这个编剧写出来剧本了。首先呢，在这边给一个梗概吧，这个梗概你可以是这样子简单一点。如果说你脑海当中多一点东西的话，你就可以写的复杂一点啊。那这里呢，我就写的简单一点的。那故事梗概从这里开始啊，然后这里复制步骤1到这里结束，复制。底下是步骤2啊，还有步骤3、步骤4，可以一步步去深化。那现在呢，我来到豆包，其实在这个也可以啊，在豆包也可以，咱们选择专家模式，然后把这一段填给他。那我让他生成啊，我们看一下。如果说我们做的是长句啊，这个就非常好，因为这个版本里面的一些设定词是长句的设定，就比如60集的一个长故事线的设定啊。你可以把里面的这些给它改一下，比如说我不要60集，是60分钟，统一改一下，把它时间缩短，那你就可以写短句。如果你不改的话，就是长句。你看它是不是给了你选择题？第一个创意定型，他告诉你只需要回答 A、A、C、B、D、A 示例啊，你回答这个选择题就可以了。他说你要哪个剧情啊？像我们这里的话，还有一个搞笑沙雕的啊，或者说是这里面都没有的，那没有的你就可以直接写上你要的，比如说我要穿越，这里有没有穿越的？悬疑推理搞笑，那我就写穿越。没有的你就直接给它写上啊。第一个我就不用 A、B、C、D 答，就这样子。第二个呢，比如说我要生成10集，那我选 A。第三个呢，我的目标受众如果是男频，我这里呢不涉及到男女谈恋爱，所以就是男频嘛，关注一点。然后情绪基调呢，那我就是沙雕像的。平台呢，假如说是抖音啊，它就会去把控每个平台的流量特点。那风格呢是3D 写实，那 A 好，这样子选好啊，然后提交。他很聪明的，他知道我这个是历史穿越题材的沙雕搞笑，他融入了穿越设定，很聪明吧？所以专家模式和一般模式还是有些区别的。那现在呢，他说我已记录你的选择，请说继续。那我继续呗。来，他开始给我这么一个设定了。他说武术比赛的时候遭控了时空乱流，穿越到北宋年间嵩山少林寺，然后呢内置全球所有武士流派的招式数据库，具备了超强算力与物理外挂，完全不懂人情世故，不懂佛门清规古代常识，秉持着练武就是一切的逻辑闯入少林寺。这个我觉得也非常搞笑啊，给开出各种各样的盲盒出来。和第一集梗概铁皮怪人强行拜师要剃头轻功考核为推进器，长武合一，还有算法3贼为4，系统故障，合成们集起来修机器人了。这个如果做个长句就非常好玩啊！我继续。当然呢，如果说你中途要修改，直接提意见就可以了。你也可以用第2段题词再去强化它。你不按第2段题词，它也会给你生成的。但是有第2段题词呢，它会按照你的要求生成。我看第2段是什么的？这第2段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步骤3是生成资产包的。那第2段是大纲，先出大纲，不要它先出结果啊。那我假如说我现在先要出大纲，我先停一下这个，让它先出大纲。那给到我结果了，他说有3个大纲，第一是寺院日常反差流，那基本上就是刚才我讲的，就是刚才他给的故事啊。第二个是习武逆袭打脸流，首先被排挤被羞辱，最后呢反杀，时空阴谋沙雕流，那3种啊，那我可以选择 A、B、C， 比如我选择 A， 那继续。
那这里面还有，比如说我要它生成主视觉的资产包，就生成我的这个相关的资产包的啊。那后面还有总共有7个步骤，这些步骤呢你可以用也可以不用，你不用它也能帮你写个剧本出来，你用的话呢，它就能够按住你这个里边的一些规范去生成。我给大家建议就是，如果它生成的效果可以，那你可以不用；生成的效果不行的话，你去用这个，它会提高它生成好剧本的几率。那开场是在擂台上，机器人一拳震碎这个擂台，下一秒凭空没了。这种不就1秒钟抓动别人的情绪了吗？抓动别人的注意力了吗？一个机器人在擂台上比武，第一眼看到这个场面就想看下去，一拳打过去就突然消失了，那肯定建立了一个悬念。接下来出现在什么少林寺大雄宝殿上，观众就想看下去了。好了，我们现在继续，给我一个完整的故事吧。那主视觉资产包出来了，57号，身高1.9米，长成什么样？眼部为淡蓝色，没有多余表情结构，性格搞笑担当，给你一个设定。接下来呢，步骤3，那如果说你对他这个设定不满意，那你就可以把这个设定提示给他。这主视觉设定提示生成出来的就更好了。他连这种什么颜色、图片的布局、排版都给你设计好了，角色出来了。那接下来你就可以拿这个提示直接到豆包这里来生成你要的这个角色了。但如果你完全不修改的话呢，其实自己没有太多参与感，做的好不好其实有时候还是有点运气的。所以还是本质上要自己懂一点，你可以当一个裁判，不需要自己真的是运动员啊，不需要你自己是真正的编剧，但是呢，你得是能判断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好的，跟大家演示了这么多啊，介绍几种方法。总结一下呢，这节课第一讲了选题的方法嘛，选热门的题材。刚开始的话，建议选好玩的、有意思的这种穿越题材，然后用一句话故事的方法呢来写故事梗概。接着呢，跟大家讲了怎么去构建剧本的情绪和故事曲线以及戏法的方法。最后跟大家讲了在豆包啊、DeepSeek 当中如何应用一些 ski 啊，应用这样的题词引导结构来帮我们快速的产出剧本。希望大家在练习当中消化这些内容。下节课呢，我们来讲 AI 影视级的画面控制。如果你觉得还不错，那就一键3连吧。感谢大家，下节课见。